小老弟，懂事。什么小老弟？你以后要是当了太子妃，不能忘了人家。好好的，提起提起。什么太子妃？他就是太子。子，好，开整。嗯，好吃，全对了。哎，那个在家那小谁呀、啊？嗯，二爹问你个事儿呗。我看那个当官的，怎么那么怕你呢？哎，老三，你说刚刚那个当官的，是不是有点像咱们那个副村长的感觉？像，还真像。村长，他是村长。就是村长，你管他是谁呢？一个毛头小伙子，难不成他是太子啊？那怎么可能？他要太子，我还玉皇大帝了呢。太子，怕不怕丢了性命，以后都喝不到这样的好酒，吃不到这样的好菜了呀？怕不怕丢了性命，再也喝不着这样的酒了？怕不怕再也吃不着这样的肉了？啊？这问你怕不怕？怕不怕？给大哥倒酒吧。哎呀，没事儿。哎，应该的。小老弟，懂事。有眼力劲。什么小老弟？我跟你说啊，姑娘，这小子不错，知道吗？咱们家姑啊，一定要大气，知道不？你以后要是当了太子妃，不能忘了人家。哎，人家帮咱忙了，哎，好好的。哎，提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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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什么？别胡说八道！什么太子妃？他就是太子。哎，太子，谁呀？太子。咋了？太子。哎呀，曹斌那个啥那个啥，请太子那个啥。小桃子，这是太子啊？真的，太子。太子有怎么样？这太子也不能冤枉人，是不是？啊，是不是？你都给我起来。起不来了。谁起来？谁孙子？都起来吧，断头台上还没跪够啊！来，起来！完了！行，走！好，吃菜。啊，尝尝这个吧。这个也不错。太子妃爱吃哪道菜啊？本王给你夹。二哥，小豆子要是真的成了，那咱们不就是太子岳父了？那得是鸡皮棍啊！我，那怎么着不得给个镇长道道呀？瞧你们那点出息，